鱼雷作品。我们继续来学习《宗敬录》，先看原文。又若不见一尘，则无耻无犯。故云：若逆戒三毒，疮痍几时差？汝静如龟毛，忍心不可得，精进心不起，无法可对治。内外心不生，定乱俱无际，悉入无生忍，皆成般若门。这里呢是永明延寿禅师引用了另一位禅师的语录来讲持戒的问题。真正到达了一念心空，本来无一物，何处惹尘埃，这个境界不是理论上明白，是修持的功夫真的证到了这个境界，那你就无所谓持戒了，也无所谓犯戒，因为真正做到了，证到了一念心空，本来无一物，昼夜六时都在空的境界，用不着持戒，当然也不会犯戒，所以是无持无犯。凡夫众生在没有成道以前，贪嗔痴三毒像身上长的毒瘤一样，如果能够证得一念空，那也就不怕这个东西了，也就无所谓忍辱了。有一个心去忍辱，已经不是真正的忍辱了。真的证到了空，就无所谓辱和忍辱。忍心不可得，什么意思呢？忍心是对忍辱的事项来说的。比如说我们碰到一件事儿，心里非常难受，要拼命的忍，这就是忍境。忍到把这件事解脱了，这是忍心。一个是心的境界，一个是事的境界。他说忍辱也不可得，精进心不起，无法可对治。真达到了空的境界，本来就在精进当中。没有成道以前，精进是为了求进步，进步到最后那个空的境界。那既然你已经空了，那也就没有可进步之处了，所以才说精进心不起，无法可对治。不过这句话咱们要注意，自己没有到达空的境界而想偷懒，然后拿两句话念一念，说自己已经到达这个境界，那你是自己在造业的。内外心不生，定乱俱无际。真达到了无可得的境界，内心外境都不起了，无所谓修定，也无所谓散乱。既然不散乱，那何必修定呢？咱们要修定，就是因为有散乱心，有三毒烦恼。可是如果你已经到达了无散乱心、无烦恼、无妄想的境界，那何必修定呢？不需要了，本来在定中，在定中的人就不需要再修定，因为他一直都在定中嘛。所以这里面他说内外心不生，定乱俱无际，六度都不行而自然到达了这个境界的，叫菩萨得无生法忍。生而不生，不生而生，谓之无生。悉入无生忍，皆成般若门。自然而然地到达了般若境界，这个就是大智慧的成就。这就是引用心外无法讲这个道理。继续往下看，问：本宗大旨，举义便知。何待夫阳劳神数作？答：一切施为，无非佛事。尽堪悟道，皆是入门。永明延寿禅师写到这儿，有人提问题了，当然也可能是自问自答。问说：本宗大旨，举义便知，何待夫阳劳神数作？这两句呢是一个问题。说有人问大师啊，您所提的这个诸佛菩萨心中大要的宗旨是什么？
心中大要就是指楞伽经的无门为法门。咱们现在一说你修什么法门的，你会说我修净土的，我修念佛法门，我修观想法门，我修禅坐法门。但其实咱们要知道，无门为法门，真正的佛法没有一个方法。佛以心为宗，以无门为法门。那既然这样，本宗大旨您大概一提我们就知道了，以心为宗，以无门为法门，那何待敷阳劳神数作呀，何必您还要啰里吧嗦的写一本书呢？您还啰里吧嗦写出来一本宗经录干嘛呢？用咱们现代白话文的意思就是说，既然无门为法门，以心为宗，您就说这几个字就行了。你老和尚啰里吧嗦写这么大一部书，你干嘛呢？答：一切师为无非佛事，净堪悟道皆是入门。他说呀，依据大乘佛教佛学的道理，一切作为都是佛事。这句话包含很多意义，比如说吧，念阿弥陀佛是不是佛事呀？那当然是了。打坐参禅放焰口，做水陆法会，念经磕头拜拜，这些是不是佛事啊？那肯定也是。那吃饭睡觉上厕所是不是佛事呢？挑蒜卖葱做生意是不是佛事呢？我们普通人只觉得呀，那在这个出家门里面做的这个是佛事儿，什么放生礼拜烧香磕头念经，认为这个是佛事。出家一切作为固然是佛事，但是你要明白在家的一切作为也是佛事。有人说这个有出处吗？你不要信口胡说，当然有出处了，出自于《法华经》和《维摩诘经》。《法华经》里面有这样一句话，他说：一切智生产业皆与实相不相违背。《法华经》是大乘中的大乘，维摩诘经也说真正的学佛是入世不是出世，非入世不能成道。所以维摩诘经比喻高原之地不生莲花，你把自己搞得太清高了，太高超了，离开人世间的一切，就好像把莲花的种子种到了山顶上，永远开不出来莲花。莲花从哪儿长出来呀？莲花它叫出淤泥而不染，它必须得种在那个低级的烂泥臭水里，就在那里面能长出这个高洁的莲花。出淤泥而不染反而更清净更芬芳，这才是佛法的精神。所以一切师为无非佛事，尽堪悟道皆是入门。这两句话完整的包含了大乘的义理。比如说你是佛弟子，你还要做生意，你比如说你开个素菜馆，你就把这两句话作为对联。有人说了，你是学佛的，那你还挣钱呢，你是学佛的你还要收入呢，你就把这两句话甩给他，你告诉他一切师为无非佛事，尽堪悟道皆是入门。这是一副好对子，告诉我们了一切智生产业都是在做佛事。你不懂的人你看不懂，真正悟清楚的人你就知道了，干什么都有佛事在做。你是厨师，你把最健康的最好的食材最美味的东西给你的顾客，这就是师为。你的念头一转，一切行为都是施语，哪怕上厕所也是一样。上厕所你的大小便都能给很多下水道的众生供他们生存。你走路也是可以做佛事，走路也可以根据一脚一步念佛。喝茶谈天赚钱花钱无非佛事，都是佛事。有人说花钱也是佛事，当然了，花钱就是照顾别人的生意，
咱们花钱的时候不要想我能有多少利益，是希望照顾到别人的生意。有的时候啊，特别有趣，越吝啬的人呢，他越没有办法把钱能发挥出价值。我给大家举一个小例子啊，就是我上个月呢，因为我经常要出，咱们东北人嘛，就经常会要到这个浴池去洗澡搓澡。那洗澡搓澡呢，他们也劝你办卡，因为你办卡嘛，就比你一次一次要划算一些，就便宜点儿。然后呢，以前我就办过一张卡，往里面存了钱。去那个洗澡就要搓澡嘛，那个搓澡师傅就跟我聊天，他一边搓澡一边说：“你是会员吗？办卡了吗？”我说：“办了呀。”他说：“你怎么不找我办呢？”我说：“就你们这个都是一个浴池的，我就在你们前台办了嘛，就存卡了，怎么还得找你办呢？”他说：“你找我办，我有提成啊。”哦，我说：“找你办，你有提成，那我有什么好处呢？”他说：“你有好处呀，你找我办，你所有享受的，你这个该打折打折，啊，该赠送的赠送，那所有的想所有给你的优惠都一样，但是你通过我办的，你就不用排队了，因为这一家洗浴中心人很多，你要搓澡啊，你得刷那个手牌排队，动不动排十几个，排上40多分钟，一个多小时。”他说：“你找我办的，下回你来这儿，你直接过来，你就不用排队，我给你这点特权还是有的嘛。”啊，我说：“那可以呀，那就找你办呢。”那你看，现在我就找他办了一张卡，找他充的这个钱，其实我享受的都一样。那但是我一去了，找他就不用排队了，那我节省了很多时间。然后我说：“这挺好的。”我说：“你早不说。”他说：“早我不知道你充钱，我还以为你用这个美团团购啊，或者是啊这个啊就是一次一付钱的。”我说：“那你得问我呀，你不问我，我怎么知道找你办还能有这个好处呢？”他说：“有的人呐，我们一劝，人家就怕我们有提成，那就是我劝他，他反而不就是不找我办，我一劝他就觉得啊，我凭什么还让你在中间赚一份钱呢？所以他就越劝他还越不找我办，他就直接自己到那个前台充钱。然后我就跟他讲，我说呀，咱们啊，这个出来你在社会上做事，你不能怕别人赚钱。为什么呢？因为这个社会上，你只要在社会上生存，你需要的所有东西都得有人赚钱。你怕别人赚钱还行，你吃饭穿衣吃住行，这中间都要有人赚钱，没人赚钱不会有人为你服务的。你出去买件衣服，人家给你服务，人家租了地方让你在这试，让你在这穿，那还要夸你几句，凭什么呢？就是因为他中间要从你身上赚取利益，你也应该让别人赚钱。有的人就说：“哎呀，我就怕别人赚我的钱。”那你怕别人赚你的钱，也不会有人为你服务。咱们不是，我不是教大家做冤大头，而是要告诉大家，咱们出去不能怕别人赚，不能怕别人赚钱，让别人赚钱，你的钱才发挥了价值，才有人为你服务。而且你花钱的本身，你把它当成布施，你总是要花钱的。你不管是吃饭呢，买衣服呀，你做什么呀，你总是要花钱的，要不然你赚钱干嘛呢？你赚钱就是为了花的。你把这个花钱当成布施，它就变成了一切施为无非佛事。你把花钱变成了一种与别人斗智斗勇，就怕别人赚你的钱，你就成了守财奴，你就成了一种贪吝的心理。事儿都是一样做的事儿，你换一个念头，那个会好很多。一切施为无非佛事，下一句呢叫尽堪悟道皆是入门。不管哪个一种佛法能够让我们悟道的，就是佛法的入门方法，什么方法都可以。我们继续往下看
所以普贤佛国，以邓穆为佛事，南阎浮提以阴生为佛事，乃至山海亭台，依浮饮食，雨墨动静，意象施为，一一提宗皆入法界。佛法有84000法门，法法皆能应机，皆能成就那个根器不同的众生。普贤佛国以瞪眼睛的方式来开悟众生。比如有人问，什么是佛法呀？那普贤佛国的佛菩萨就用眼睛瞪你一下，你就悟到了。其实呢，古代的这个经典上记载呀，类似的禅师也很多。比如说布袋和尚，他肩膀上背了一个布袋，人家问什么是佛法，他把布袋一放，往你面前一站，是吗？本来我们一切放下，放下布袋就成功了。你不明白，你不懂，他把布袋背起来又走了。还有一个典故叫鸟窠吹不毛。这鸟窠禅师住在杭州，自己在大树上搭一个小棚，有雀鸟筑巢在旁边，很温顺很乖，也有人称他为雀巢和尚。唐朝的名诗人白居易见过他，这鸟窠禅师收了一个小徒弟，服侍他很多年。有一天小和尚啊，跟鸟窠告假，准备辞职。鸟窠问为什么呀？小徒弟说，本来呀，我出家是为了成佛，我是看老人家您有道，服侍您多年，可是我服侍您这么多年，您也没有传我一点佛法，所以我要到其他地方求佛法了。鸟窠禅师让徒弟等一等，他从身上穿的破旧衣服上啊，找到一根布毛，用嘴一吹，小徒弟就悟到了。这就叫鸟窠吹布毛，跟瞪眼睛的道理一样。成就者，一切事儿都是佛法，所以普贤佛国以瞪目为佛事，南阎浮提以阴生为佛事。南阎浮提在哪儿呢？咱们这儿就是南阎浮提，你住的这个地球就叫南阎浮提。当然南阎浮提呢，这个范围比地球还要大，你也可以理解为太阳系。总归你住的这些地方，这个地球没有一个地方不在南阎浮提的。南阎浮提就是我们这个世界，这个世界以阴生为佛事。这个话出自于楞严经观世音菩萨圆通章，他说，此方真教体清净在阴文。我们这个南阎浮提世界以观世音菩萨最流行，众生比较容易因为声音而悟道，并不是别的声音。所以佛陀要在咱们这个南阎浮提要说法讲课讲49年，在其他佛国并不一定要开口讲话的。有的佛瞪一下眼睛你就悟道了，有的招一下手你就悟道了，有的佛像你看它有各种手印，阿弥陀佛的手像手印叫大师印，他把手一摆，什么话都不讲，让人一看就悟到了。可是南阎浮提呢，咱们这个世界呢，主要通过声音悟道，所以释迦牟尼佛要讲课。所以咱们看，在咱们这个世间，所有真正的善知识，他都要讲，要用声音让大家悟道。其实我也是一样，我给大家讲课呢，有的时候那是用画面，但其实大部分大多数时候我都是用声音给到你，就好比我们有的时候用音频直播也是这个道理，主要让你关注在声音上。南阎浮提众生要悟道就在这个音声上，乃至山海亭台，衣服饮食，雨墨动静，意象施为，各种不同的现象其实都是接引众生的妙法。一一提宗皆入法界，没有哪一点
不再提示着心法的宗旨的。世间任何一个动作，任何一种相状，任何一种音声，都可以悟道，都可以进入法界，但随缘体妙，欲静之心，乃至见色闻声，俱能正果。花飞窜动，尽可欺神。这呢，又是非常优美的句子了。他说呀，只要你能够随缘的去体会这些个妙用，遇到任何的境界，你都可以明心见性。随便你看到一切景色，看到一切物体，听到一切声音，都可以正果。花飞串动，花，风一吹花飞了，串就是手镯，这个手镯呀一动起来，叮叮当当响，尽可欺神。看到花飞，或者听到手镯撞击的声音，都能让你悟道。讲到这儿，我们可以说永明延寿禅师写《宗境录》，充分地显示出了他佛学学问的渊博。我们平常看经典，你不读完三藏十二部经典，你都看不到这些句子。但是他呢，找出来了，给我们引用出来，不需要我们读完三藏十二部经典，他把精华的东西给他摘出来了。我们现在你想摘抄，那可比以前简单多了。咱们现在有电脑，你可以去搜索，比如华严经的经典句子，金刚经的经典句子，你一搜就能找到。可是1000多年前没有这个工具，他必须自己呀，去把这些内容都给读了，他自己去标注，自己给找出来。就像我在上学的时候，我们上学的时候有一位同学特别牛，为什么牛呢？他有一个中汉翻译机，那像一个小电脑似的，很小，拿在手里，想要翻译什么单词，这个单词是什么意思，或者中文想要翻译成英文，英汉互译，他在他这个小电脑上输入了，一确定就出来了。可是我们这种穷孩子，咱们见都没见过，所以我们要想查，我们要想知道这个单词，不知道什么意思，想了解，我们就得自己去查这个词典。我们自己手中是一本书，是一本字典，我们想查中文的苹果怎么说，我们得去查苹果啊 Apple。 我们想知道这个 pear 是什么意思，我们还得查字典，查完了啊 pear 是梨。可是它呢，三秒钟输入一下，一摁就出来了，我们查一下要好几分钟，他几秒钟就查出来了，所以我们很羡慕他，很牛。有的时候跟他借，他不借我们，他说你自己去查字典，他还不借。所以那个时候看到别人有这个，全班全校可能就他一个人有，我们大家都很羡慕。所以你就可想而知，1000多年前连字典也没有，词典也没有，有名延寿禅师要把那么多的佛经三藏十二部经典里面精华的内容，他把它记录摘抄，然后解释给到大家，那是他要一本一本的自己学过了，读过了，研究过了，再把精华的东西再总结出来，那是相当不容易的，可不是我们现在想的那么简单。现在我们随便就可以举出例子来，金刚经里面说啊，应无所住而生其心。那个时候你首先你接触到金刚经，你能有一本金刚经，这就很难。你以为华严经谁都读得到吗？你以为法华经谁都能读得到吗？那都得是皇家的那个寺院图书馆才可能有。篇幅短的，流通的比较多，比如心经、金刚经，篇幅不是很长，有很多人会抄，抄完了流通。像楞严经、法华经、华严经这种非常长的经典，那不是说谁能抄的，抄也就抄一部分，抄一个章节，全本的呢很难，你读都读，你很难读得到，
你别说你拥有一套这个书，以前的书那纸张也贵，所以不是谁都能拥有的。你更别说读了三藏十二部经典，再把它总结出来，然后写成这一本宗敬录，那可以说是集大成者，用一生做这一件事儿。接下来呢，他引用了一部经论，如论云，有国王观花飞叶动得辟支佛，这个是印度的故事。在佛过世以后的相法时期，这一个阶段呢，正得罗汉的弟子还不少。他说有一位国王看到了花飞叶落，悟道了，所以不当皇帝，他出家了。其实出家并不一定就要剃头，咱们现在一说出家，什么是出家呀？剃个光头，穿个僧衣，这个叫出家。佛法中讲的出家叫出世，内心出离这个凡尘世俗，一心为佛事，这个就叫出家，与你剃不剃头，穿什么衣服并没关联。什么是辟支佛呢？辟支佛就是佛过世以后，自己呢无师自通，因为因缘就能悟道，这个呢叫独觉，也叫辟支佛。串动者禅经云，有国王令宫女磨身为环串闹，令渐渐剪串，乃至为一则不复生，因思此生从因缘生，悟辟支佛。禅经上这样记载，也是在相法时期。另外还有一位国王，这位国王每天晚上啊，都得让一个宫女儿给他按摩，按完摩了他才能睡觉。这个宫女儿啊，手上呢戴了一串手串，一按摩就叮叮当当的发出响声。国王觉得很吵闹，于是让宫女每天呢都摘掉一只手串，最后只戴了一个，只戴一个肯定没有声音了。国王就因为这个因缘悟道了。由此可见，学佛处处反省，因思此生从因缘生。国王警觉到突然一反省，这个声音从因缘而生的，好清静，两个东西一碰就要发出声音。讲话也是一样，少了一片嘴唇你就发不出声音，一切音声都是因为互相摩擦而发出来的。比如说风本身没有声音，但是他去摩擦别的东西就能发出声音。国王就因此，他说一开始戴了好几个手串，戴了六个手串，他手一动，这六个手串互相一摩擦就发出声音了。然后一天拿掉一个，一天拿掉一个，到最后他只剩一个手串的时候就没声音了。国王就因为这个因缘，他说呀，万法都是由因缘生的。原来为什么有声音呢？就是因为两个东西撞击了，两个手串互相撞发出了声音。现在一个手串没有东西跟它撞，就没有声音了。所以万法都是因缘所生，相对而起，依他而起，是没有自性的，都要依靠其他的东西才升起。所以悟了道，没有人教导他，没有佛给他讲课，他也证到了辟支佛。有人可能会觉得这个道理有什么复杂的吗？可不是吗？两串手串就有声音，一串就没声音吗？你看到的是物理现象，可是真正有这个法缘的人，他悟到的是万法因缘生，依他生，无自性，能悟到这个。比如说吧，你自己，你这个人有没有自性？我给大家讲，告诉你，你本身的确有一个自性，但是那个自性你没用到，你也没找到。你现在的生理和心理都是无自性的。你本身绝对有一个自性，但是你现在看不到那个自性。你现在的生理心理都是无自性的，都是依他起的。
为什么你现在是依他起的呢？比如说吧，你现在的念头从哪儿来？你现在所有的思想念头，它都是要依他而起。比如说别人跟你说了一句话，你看到了一个什么东西，喜欢或者不喜欢，好看或者不好看，就像两串手串，它要撞击才有声音。单独一个你放在那儿，你什么都起不来，一定是你的眼耳鼻舌身感受到了外面的色声香味触，这两个东西一摩擦才生起了各种因缘。眼睛看到东西，耳朵听到声音，鼻子闻到香臭，嘴巴尝到味道。所以你现在所有的生理感受和心理感受都是依他起的。你说你有自信吗？没有自信，你都是因缘所生，都是自己这个六入接受了外面的六尘摩擦的，就像两个手串撞击才有声音的。所以学佛要找的就是那个不依他还有的那个东西才叫自信。你现在但凡是依他起的都不是自信。你坐在那里打坐也好，念佛也好，你感觉很清净，感觉很光明，你还是依他起的。只要是依他起的，生理的心理的都不是自信。自信它就不需要依他才能起。故知但尊教行者，依法不依人，无不正果，唯除不信人，千佛不能救。这里面又讲到了一个特别重要的道理，叫依法不依人。依法不依人呢，咱们要知道大智度论有这么四不依。依法不依人，依智不依实，依意不依语，依了意不依不了意。这个咱们大家一定要背下来，随时随地的警惕。咱们要依着佛陀所教的法，规规矩矩的相信，不要因为某一个人相信他所说的法，也不要因为某一个人而不相信佛法。你不要因为某一个人，某一个佛教人士，你认为他做的事儿不如法，或者说你认为他做的不对，他做的不够好，他不能代表佛法。他做的再不好，你可以不跟他学习，你可以不听他的，但是你不能对佛法丧失信心。所以首先呢，咱们不能因为某一个人或者某几个人对佛法丧失信心。其次呢，也不能因为某一个人你特别相信他，你绝对相信他，然后他讲什么都是对的。不可以，不管他名气有多大，看起来有多么像大师，看起来有多么像佛，弟子有多么多，不管他讲的，只要依佛法就听，不依佛法就不听。所以依法不依人放在第一位的。这就是告诉我们，末法时代总有人自己想当教主，总有人自己想要搞个人崇拜。咱们大家你在生活当中其实也能够看到，一有名气了，皈依的人多了，学习的人多了，就喜欢搞个人崇拜。这一点呢，西藏的密宗可能更严重一些。他会告诉你，上师啊，老师啊，法师啊，他讲的话，师父讲的话，你绝对得服从，你必须绝对服从。就像之前那个谁跟我说，于老师，我看到一卡片，这卡片告诉你无理由相信，无理由相信这个啊，我们这个老师或者我们这个师父，师父说什么无理由相信。不要去思考，一思考就是怀疑，一怀疑就没功德。我们思考文思修啊，怎么还能不让人思考呢？但凡哪个老师，哪个师父，哪个善知识告诉你，我讲的东西你不要思考，无理由接受，否则就没功德了，那这一定是邪师。佛法让我们文思修，听完了必须思，怎么听完了不让人思呢？听完了必须思考，对还是不对，
和符不符合正常的思维逻辑，符不符合佛陀的经典的教导。所以闻思修，听完了必须思，不思怎么修？咱们自己都得有这个智慧的眼睛去选择。老师教的是正法，那就依法，不要因为他是人而不相信这个法。可是呢，凡夫众生啊，都喜欢依人不依法，很可怜。依法不依人，自然就能正果。这个是引用佛经上所说，咱们要特别注意。后世愚痴的学佛人多半是在依人不依法，很多人拜老师拜师父变得情感化，以老师或者老师这个师父的宗派为主，把正法忘了，这是最糟糕的。我们学佛对师父对老师必须要恭敬，但是不管哪一位老师，你都得看他讲的合不合法，依不依佛法。所以一定要依法不依人，不能依人不依法。依人不依法很容易走入魔道，很容易变成神经病。说实话，我可能有一种特殊体质啊，有的时候我甚至都怀疑，不知道为什么啊，我自己特别容易吸引神经病。有的时候我们这儿经常来啊，经常有啊，也可能是我这包容性太强了。反正我们这神经病不少，因为我们这特别包容，就不管什么人，你想学，那我们这就欢迎你，大门总是开着的。除非你总是胡说，胡说八道，有可能被禁言，但是我们也不会把你赶出去，终归要学习，这是好事。所以我们这呢是比较相对而言包容一些。有的人呢特意还跑到微信里边来骂我啊，骂我呢我也只是这个微信把他删除，他来听课呢也还是欢迎的。为啥呢？你依法不依人就行了，你用不着依我鱼雷，我鱼雷不过是一介凡夫，没什么好依的。下一句叫依智不依识，要依智慧，因为真正的佛法嘛，要用智慧求证。印证智慧最好的方法就是拿空慧来印证，比较可靠。所以要依智慧不依识，你的识不可靠。还有依意不依语，你看经典，你学经典要了解语言文字表达的实际意思，不要只抓住文字，以文害意，那就很糟糕。所以要依表达的意思，不要只抓住文字。有的人不了解什么叫依意不依语呀，语不就是意吗？不一定，有的时候不一定。比如说吧咱们讲这个有的人我跟你说一句话，我问你吃了吗，有的人就会觉得你是要请我吃饭吗？实际不一定，这可能就是一句寒暄。有的时候我说一句话，哎呦你真好看，你真好看，这句话那看你怎么理解，他可能是真的在夸你是好看，也可能是在讽刺你。所以要看你怎么理解，你就不能单从你真好看这四个字儿去理解，你要去试着去理解他真正要表达的意是什么，叫依意不依语。佛经里面呢这样类似的更多，佛经里面讲的这个事儿，有的是他表达的是什么意思，你得去深刻的感悟，去感悟他表达的意，而不是单独的只抓住这个文字不放。最后一个呢叫依了意不依不了意，佛学经典有了意的经典，也有不了意的经典，但不了意并不是说它不对，佛经是一种教育方法的记录，有的时候呢就是某一种教育的需要，给你一些有法而不讲空法，那是不了义之教。比如说咱们学校里边这个上学，老师觉得你太不像话了，打了你一记耳光，学生长大了以后以为打耳光是法，那就是以不了义这个认为是了义了。
那教育哪能是打耳光呢？打耳光是对你当时的这个行为，对你这个个体当时那个行为给你惩戒了。但打耳光只是一种方法，它不是了义的，不是真正的教育法。你不能说我小时候我受到的教育就是打耳光式教育，打耳光怎么能是教育呢？那是因为你做的事儿太糊涂了，太过分了。所以你看，对不同的人就得不同的教育。有的人你给他，像我在少林寺的时候，有的那个练武来的小和尚，你给他两脚他还跟你嬉皮笑脸，你还不一定管得了他。以前我在太湖大学堂的那些孩子呢，你批评他两句，语言上还不敢碰，语言上批评两句那就哭了。你看有一些孩子很内向，你话说重了他要去跳楼。有的孩子你打他，你给他两耳光，他还嬉皮笑脸呢。人不一样，所以就是不同的人给予的方法不同，这些都不是了义的。看经典也是如此，有的经典是不了义经典，有些教义是不了义的教理。所以我们真正的修法做功夫，要依那个佛说的了义经典，不依那个不了义的。但是这里面有一个问题，所谓的了义其实也是方便说法，因为所有经典只要说出来了，它就不能是了义的。真正的了义是远离了语言文字的，只要说出来了记录下来的，那它都已经是第二等的了。那这个是我们要明白的。但是相对而言，相对于第三等第五等的呢，那我们还是得学这个第二等的。第二等的这个我们姑且跟它叫了义，大家要明白这个道理。有名延寿禅师说呀，只要我们能够但遵教行，依法不依人，一定能正果。但是有一种人不能正果，永远正不了。什么人呢？唯除不信人，千佛不能救。不信正法的人，你对他一点办法没有。拿世间的知识来说，这里面可以做个讨论。有的哲学系他开有宗教学这一门课，专门研究各个宗教教义，然后加以比较分析。你好比说吧，那这个3000年来我们中国或者全世界都主张宗教信仰是自由的。回教呢在唐朝传进来马上被接受。唐太宗的时候呢基督教进来了，那也要给他建教堂。婆罗门教传过来也接受，释迦牟尼、孔子、老子、耶稣、穆罕默德，这些宗教的教义都可以进行研究、分析、比较。所有的宗教在比较宗教之下会走一个共同路子，所有的教义归在一个真理之下。那么我们知道某一些宗教教义讲教主是万能的，佛教有没有说佛是万能的呢？我们比较来看，佛教不是。佛教里面说佛万德庄严，万德庄严不是说他万能，万法和万能是两件事儿。善性一切圆满，这叫万法庄严。佛陀能通一切智，能彻万法缘。但是佛有三不能，他不是万能的。第一不能，他不能转定业。站在这个比较宗教哲学的立场，教主是万能的。好比你说上帝是万能的，上帝如果是万能的，他为什么不救一救这个苦难的世界呢？如果你那个教主是万能的，这个世界的众生早就没有苦难了，因为他手一翻，大手一翻，苦难的众生都得救了。佛教的答复是，这是众生的定业，佛也转不了。众生的定业是不能转的。佛的第二不能是不能度不信之人，他不信你，你度不了他。你去给一个人讲，你讲的天花乱坠，你为他好也好还是怎么样，他不相信你，那你度化不了他。
第三呢，佛不能度无缘之人。佛经上说呀，释迦牟尼佛要度一个老太太，这老太太看到佛就讨厌，佛就现神通，四面八方现给他看，结果他干脆把眼睛蒙上，老子不理你，释迦牟尼佛也没办法。可是这位老太太和阿难却很有缘分，佛让阿难去教化他，阿难给他讲什么他都信，这个就是有缘。阿难和他有缘，阿难能度化他，他却不信佛，跟佛没缘。还有一个也是与缘有关的故事，说有一次佛在打坐，听到山门外面有吵架声音，一看呢是舍利弗跟一个老头子在吵架。佛问为什么呀，舍利弗说老头子要出家，我们一查这个人这最近的500世都没做过一件与佛有缘的事儿，所以他没有出家的这个法缘，我们不答应他出家，他自己硬吵着要出家。佛说你们这些罗汉呢，只知道500世，500世以前他干什么的你们能知道吗？再用神通看一看。他们看不到，佛告诉他们500世以前他是狗，跟我结了缘，那个时候我是修道的隐士，死后烧出了舍利子，弟子为我盖了舍利塔。他是狗吗？那个时候狗喜欢吃大便，跑到厕所吃大便，突然听到有人过来了，一着急尾巴呀沾上了一团大便就跑，结果看到了我的舍利塔，把大便甩到了我的塔上，跟我结了这么一点缘。所以呀，他也能出家，和我有这个缘分。这个故事就说明啊，佛难度无缘之人。但是咱们还得明白，佛难道这三样都不能吗？也不是完全不能，也能，要加上时间都能。这一点咱们都得注意，这个也是人生的哲学。天下有很多事情本来不能，但加上了时间和空间又变得可能，从不能可以变成能。定业只有时间的限制，好比犯罪坐牢坐100年，百年过后从101年就开始可以转了，定业也能转。定业嘛，加上时间，时间过了，定业报完了，那不就转了吗？比如说吧，有的人说杀父杀母五无间罪，这个定业不可转，忤逆重罪转不了。那忤逆重罪说千万亿劫无有出期，在地狱里面受苦，那千万亿劫过去了以后呢，这个定业不也转了吗？所以不信之人，他不信，现在不信，不信逗他玩吗？充其量你不信你就骂我几句呗，你骂我我就逗你玩呗，你骂我，你骂了我了也说明咱俩有缘。这就像刚才说那个狗把大便甩我身上一样，那个狗把大便甩到了舍利塔上，你不信我，你与我没缘，你跑过来骂了我，那也相当于狗把大便往我身上甩，这咱俩不也结了一个缘吗？只是时间问题，不管善缘恶缘，先结缘再说。所以三不能，佛法佛的三不能加上时空也能转。讲这些什么意思呢？这里面说唯除不信人千佛不能救，说你不信佛法的人一千位佛也救不了你，这两句话本身是不了义的教理，不彻底，所以我们多方的补充给大家变成了了义教。虽然不信之人很难度化，但实际不信之人一切众生都可以度他，加上时空那他也能够被度化，但只是需要的时间更久一些。如《华严经》中说，信为首，如人有手至珍宝所，随意采取，若当无手空无所获，如是入佛法者，有信心守，随意采取道法之宝，若无信心，空无所得。华严经里有这么一句话，信为道源功德母，
所以菩萨有实信。什么是信呢？很多人都说我很信佛，那不是佛法的信，要正信。大家心里有数，尽管研究佛法，尽管跟某位老师学佛，实际上讲啊，很多人都不信。这也不要难过，不信是应该的。为什么呢？因为我们是众生嘛。有很多人来我这听课，听着听着人就不见了，他不信。一开始呢，是有一点兴趣，是对我这个人有一点兴趣，他并不是真的信佛法，嘴上说信，实际上呢是假信，只不过是一个新鲜好玩的。不信也正常，咱们是众生，这些众生天生就有着贪嗔痴慢疑，多疑一定不信，他要不多疑就不叫众生了。所以咱们深切的反省，尽管研究佛法，还没有真的信，真信了立刻就成功了。这句话不只包括在座的在家人、出家人，这叫和尚不吃荤，肚里有素。有人说真信，你让他去修，他又说没时间，他又说时间不到，机会不到，他怕万一修不成上当了，浪费时间了。有些人说理上信，做起来不得效果，信心没建立，被自己的所知障给障碍了，自己反省不出来。真能反省到叫知人者智，自知者明，那是天下明白人。华严经里面光讲信就讲了多少卷，可见信心是很难的。再说普通的信，普通的信大部分都是迷信，不是正信。说有的人说我正道了，我空了，有的人说自己空了，你真的空了吗？没有，那是迷信。华严经要你起的是正信，一信就入道。比如儒家思想讲智、仁、勇这三个德，我们能做到智、仁、勇吗？绝对做不到。你没做到，你去信这个智、仁、勇，那就是迷信。学问修养到达了真智、真仁、真勇，对自己严格反省，严格的修持，严格的求学问，这是大勇。没有大勇，做不到勇猛精进。若无信心，空无所得。没有真正的信心，是不能正果的。如昔人云，人之无道，有车之无轴，车无轴不可驾，人无道不可行。他说就像以前的人所讲的，这个就不是佛经的内容了，这是儒家书上所说的。这两句话就是儒家经典上某一本书上说的。说假使一个人没有道，这个道不是讲修道的道，人生做人做事或者修道，如果没有原则，没有信守，那就相当于车子没有轴心，走不动。车子没有轴心不可驾，人没有中心思想也不可行，没有办法修行，没有办法真正的做人做事。世间法也是这样，做人得有原则，原则是不能变的。我们当今社会，尤其咱们当今的中国社会，大部分人是没信仰的，95%以上的人没有信仰，活得很可怜。他们为什么活得那么可怜呢？就是没有车轴，车无轴不可驾，人无道不可行。咱们当今的中国人大部分没有道，没有信仰，所以呢，年轻的时候就为了钱，年老了呢不知道干嘛，一个一个可怜得很，为了钱活一生，实际上一生也不拥有金钱。人之无道，由车之无轴，现在的人大部分没有车轴，转不起来的，没有信仰。又云，君子无亲，非道不同，何得一向略虚不勤求至道。永明延寿禅师这一本宗敬录，内容不但搜罗了佛经的三藏十二部经典，就连诸子百家都编进来了。以后你就明白，读了这本宗敬录，等于读了一本真正的中国文化的精华。可惜呀，1000多年来大家都忽略了这本书，都知道好，却没有勇气和耐心把它学完。所以他引用了古人的话，
说君子无亲，非道不同。什么道理呢？他说呀，一切大丈夫君子为道最亲，真道最亲，不是道的当然就不要追求。人都懂得这个道理，但实际上却不会勇猛精进地去实行，这个太可惜了。我是鱼雷，下集再会。鱼雷作品。